这个就是我，我是一个很普通的中学生，今天已经是我们最后一天的上学天，但我都依然是迟到。看到我这么狼狈地梳洗、啊、梳头、啊、扎辫、啊、穿校服、啊、就知道我是几咁不期待今天的翻学日子。在我翻学的途中，我撞到一个 friend， 他姓孔，孔子个孔，我们竟然是最后一天一起迟到翻学。咦，估唔到最后一日翻学都有个黄色嘅小红围嚟同我一起迟到喎。今日最后一日翻学，除咗要翻嚟攞准考证之外，我哋都要老师叫我哋每人写一封信俾未来嘅自己。但我谂咗好耐，都唔知写啲咩好。我写信。平时都唔写信嘅。系咯。诶，咁不如我哋谂下，你帮我。我相信每个人在科温的时候都会有一位很喜欢很喜欢的姐姐。咦，就好像这位这样啦。我望着她背影，真的想走去前面揽着她。永字有几多发？几多
Five 嘅 Fun Fair 有永无止境嘅讨论，问人攞礼物呢家嘢已经系纯属到冇人有嘅地步啦。都系要问啲乜嘢？礼物可以赞嘅下我哋。嗯，咁我留低个电话电话先。哦，好啊，得 ，OK。啊，咁你迟啲啦，唔该晒，拜拜。不过都会遇到失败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唔该晒，拜。都会系咁等，等，等。总会遇过啲好热情嘅阿婶。你系协恩中学啊？免费人嘅游学会，几钱一张飞啊？咁我可以照埋我表姐。唔好意思，而家忙忙地，我如果有事再打电话俾你。我觉得可以嘅，不过点都好，分飞啊，始终都系一份好难忘嘅回忆嚟嘅。我哋每个方都写啲俾我哋自己。好，你方温嘅自己，嗯，方超嘅自己。好，好，我谂到写咩啦。中六嚟到呢個要準備 DSE 嘅時候，我 study leave 嘅時候成日都會叫啲朋友一齊上嚟我屋企温書，我一定會由朝温到晚。誒，呢個 friend 成日請我嘢食，我都唔食噶。但係我對呢啲中文咧，簡直係了如指掌 ，so easy。就係喺度睇幾篇法文，背下嘢咪得咯。喂，你温飽温成點啊？
輕鬆啦，啲 term 簡單到爆啊，五星星 so easy 啊，仲要做數啊，今年呢份數 MC 一定超級簡單咯。咪住，其實我哋講緊大話。相信每個人的內心世界都是這樣的。朱文，喂 ，Abby 女，喂，你温柴烧未啊？温柴未啊，未啦。吓？哦，你温紧啲咩啊？温紧范文啫，而家先谂住睇埋启思嗰啲，咁都七七八八啦。嗯，我都温七七八八咯，系咯。喂，得闲教下我中文啦，我唔识啊。可以啊，嗰啲。唔好难嘅啫，得啦，迟啲教你。嗯，好啦 ，WhatsApp 我啦，你系咯，拜拜，拜拜。对于这刻即将离开协恩，不知这刻的你又有什么感受？这刻隔你闭上双眼，你第一时间联想到的协恩又是什么呢？或者你会想起和身边朋友午膳的时候在课室吵闹嬉笑的时光，又或者是和老师一起上堂相处的片段，亦或是在学校进行音乐、体育练习的辛酸。假如呢刻你嘅脑海入边浮现咗各种各样喺协恩度过嘅画面，恭喜你，自此协恩于你而言有住一个嘅位置。呢个位置系高系低，答案就喺自己嘅心入边。唔知你有冇发觉回忆入边占据你嘅画面，相较喺协恩嘅风景，更加多嘅系身边人嘅模样。我哋对协恩嘅归属，从来唔系嚟自于呢间学校本来嘅名声。学校环境几咁嘅优美，同学几咁嘅叻，而系来自于我哋对建立、保护、捍卫学校嘅名声过程之中嘅自豪，爱护、珍惜学校给予嘅资源嘅行为，同同学互相支持、竞争、进步嘅经历。当中嘅我哋投入喺协恩，以用自己嘅方法为学校付出，而当中体验到嘅感动、难忘、辛酸、刻骨铭心。等等，造就咗我哋呢个协恩妹嘅身份，因为我哋视协恩为我哋嘅家，先会无条件咁为呢个地方、呢间学校、呢头家去付出。当中归属感嘅来源，始终嚟自于身边嘅人。毕业过后，我哋各自奔往唔同嘅地方，路途上再次变成一个人行。昔日嘅同学、老师唔能够继续陪我哋走接下嚟嘅路。此刻的你不舍难过的情绪，正正源自于同协恩、同同学之间的羁绊。因为有羁绊、有感情，分离才显得更加的痛苦。为了成长，有时候我们不得不离开，但离开并不代表我们从此变得孤单。相反，离开时得到的支持和鼓励会一直陪伴着我们，放在心里面，成为推动自己的原动力。在前面走到背的时候，只要你愿意回头望望，协恩的大门仍然为你敞开。因为成长，所以离开，再见协恩。我相信我们真的会再次相见。feel 到地震啊！你 feel 到啊？feel 唔到啊！我嘅心啊，为你卜卜卜卜咁跳啊！
个东西想问你，就是你会现烤，就是牛肉、羊肉还是菜，还是什么其他什么东西？现烤牛肉，不是，你应该先考虑我。我对了。可以吗？你跑得很快。我跑得梗系好快啦。好快啊！快啊你！梗系啦，你喺我心度追咗好耐啦。继续完美啊，喂！呢边我哋属咩啊？我哋呢一年系属咩噶？唔知喎、啊。我哋系属于你嘅。辛苦，我都再做。唔该，老师。Do you know what's the difference between the stars and me and you? The difference? Yeah, the difference. But both of us are shining. What do you mean? No. Can I tell you the difference? Yes. Because the stars are in the sky, and you are in my heart. Oh. Is that my mom's boy? Yeah.小問題嚟嘅，我話俾你聽，星星喺個天上，你係神。